重庆家政工刘大姐在雇主家清理冰箱时突然脑梗，引发了一场关于责任归属的争议。这一方是自述被这个臭味熏倒，背负巨额医疗费的底层劳动者；这另一方是认为并非一日之寒拒绝为这医药费买单的雇主。这场看似简单的纠纷，实则是撕开了这家政行业风险分摊的深层矛盾。这律师指出即便存在因果关系，这刘大姐也需要完成冰箱臭味导致脑梗的举证，这对普通劳动者而言是几乎不可能的。刘大姐主张这冰箱异味诱发脑梗，很多网友说这医学上脑梗多与心脑血管疾病高血压等等长期因素有关，这异味能否直接致病说不好。这事件折射出了家政行业的系统性风险。这请过家政的网友有印象，这从业者多为中老年人健康隐患本来就高，但多数家政公司仅扮演中介的角色，可能既没有这个提供培训，也没购买保险。刘大姐们往往赶场式的工作，为赚时薪疲于奔命，一旦出事儿，这责任全压在了雇主与家政工人这对临时的组合上。谁该为不确定风险兜底？这焦点集中在如果因难以预料的环境因素担责，今后谁还敢请人上门？这建议引入行业保险或者是强制健康筛查，但成本由谁承担？若中介机构不改革这甩手掌柜的模式此类纠纷只会重复上演。一个健康的社会不能总让这个弱势者为风险买单，完善保障机制或许比争论臭味责任更紧迫。